Hello，大家好，我们开始视频的内容。我们继续，我们在这个视频里将把这个塔状的建筑完成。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结构。我们现在在这里边，其实我们画的时候画的比较怎么说呢，比较隐晦，不是很明显。但是我们在做模型的时候，可能在画的时候一些不太明显的这个形体，我们要考虑一下是不是要把它做的鲜明一些。可以，首先我们先它的这一块小小窗台的这个部分，我想让它做的有点错落。然后我们现在可以直接从这上全选取一段，把它 P 出来，然后加一点厚度。OK，然后我们把这种画的时候，像这样的这样的部分呢，我们其实一开始呢只是一种很感性的表达，但实际上现在我们是要做出一个决定，就是让它是用贴图来表现，还是用模型来表现。我还是选择用模型来表现。我觉得结构，通常我们来做建筑的时候，很多时候我还是更倾向于做结构性细节。虽然这里其实稍微有点形变，但是其实老实说，我并不是特别在意。我们也可以在一开始在这个早期的时候把这个形变去修整一下。比方说我们如果直接做这个放样的话，我会发现它其实会有一个根据这个一个预设的这种 normal 再往前进的这么一个倾向，但也许我只是想让它就是没有任何的这个向量的时候，那我就会只先做出这个 shift 加空格的这个空格这个快捷键以后呢不动，然后再单独的把这个面复制出来的这个面，这 x 出来的这个面再拉伸出来，这样就能不带任何的这种向量。OK，然后再做一点点小的修改，因为我这个边缘是比较细的，我还是尽量要还原我的这个一开始的这种设定，尽量要还原。甚至里面的一些粗细的变化，因为这个像我之前说过的，这个涉及到的是比例的问题，所以我尽量是这种比例上
尽可能要还原回来。因为比例其实和就是我们这样的建筑本身的话，比例这个东西是非常重要的美感来源。OK， 现在我做了一个这个单向的这个操作。那我们现在我们看我们这个形体啊，它不是一个和我们的世界坐标相吻合的，它是一个有斜度的。通常这个时候呢，我们来处理起来、操作起来，比方说我现在要做镜像对称，就会比我们就是比一个这样的物体要困难，因为我们现在这么一个物体，它是这个时候怎么来去处理呢？比如说现在这么一个物体，当我们所处理的面，比方说它是一个倾斜，它的法线是一个倾斜的，它的 normal 是一个倾斜的状况下，我们要以这个面为一个中心，给它做这个左右对称的话，怎么做呢？这里介绍大家一个非常实用的处理方法啊，这会对大家会比较有帮助。虽然大多数时候我们的这个建模都会是在一个符合整体的这个世界坐标里面，但是会有像现在这样的状况，总归会有这样的状况，因为我们即便做的是建筑，也不可能永远都是那种坐标是坐北朝南的那种非常规则的那种。比方说现在像这样的状况，我需要它以这么一个坐标，以这个红色的 X 轴为坐标做这个镜像的时候，比方我们现在打开这个镜像，因为我们现在选的是 cursor 嘛，我们先把 cursor 吸附过来，按 Shift 加鼠标右键，我们把它吸附了。等等我们会发现吸附过来以后呢，我们看这个 cursor， 因为它的这个，我们看这个对称，它会，我们现在因为选了 cursor 嘛，所以它会以它的这个这个法线方向来去进行操作。那怎么样把 cursor 和我们的这个面对齐呢？其实很简单，就是我们选中了 cursor 这个模式，然后直接在这个我们要就是你想让它贴合到哪个面上，我们就点选哪个面。有的时候 Blender 可能会出错，就是说当你做这个操作的时候，你发现它的这个 cursor 它是始终是它的法线和这个面是不相符的，是保持了一个比较奇怪的角度。那这种情况下，我的建议是大家把所有的这个资产就是就是拷贝一份，然后开一个新的文件，然后就是粘贴到新的文件里边去进行，基本上这个问题就会解决。有的时候这个一些我们不知道的原因，就是它会出一些错误，可能会出现这种情况，但大多数情况下，它都这样的操作应该是正常的。那我们看这个 cursor，它就是它的法线是自动贴合现在我们所在的这个面了。当然，我们在这里要选上 geometry。如果你选的是 view，那可能就我们看它会是以你当时的一个视角，它会贴合你这个视角的法线。这个是不对的，所以我们要选成 geometry， 这样的话它就会贴合在这个你选的物体的这个面的法线上。OK， 然后我们到这个面板选择这个面，然后 Ctrl Shift 加右键，鼠标右键，把这个原点先定在这个怎么说呢？这个面片的中心，指定它为原点。然后现在呢，我们在这里边等于是把这个 cursor 已经是指定在这个面上，就是说让它的这个法线是对齐的。这个时候我们在 Ctrl 加鼠标右键，就是这个法线已经对齐了的 cursor 呢，现在又被自动吸附到这个面的中心点上，也就是咱们这个模型的就是怎么说呢，是个等分线上面。这个时候我们再用这个 Alt X 呼出这个镜像对称，我们来看就很怎么说，就可以完成这个操作了。不然的话，如果你不用这套方式的话，可能就会发现这个一旦你的这个所要操作的这个坐标轴不是这个横平竖直的，可能就是比较麻烦。当然，虽然我们可以说，比方说用一个比方说我们要以这个面作为一个基准面，
来进行这个镜像操作。那我们说这个我们就像这样，我们现在把这个它的这个面的法线这样单独的以它的法线作为基准的这个坐标轴保存下来，有没有用呢？其实是不管用的。我们看这个镜像对称的这个，我不管是选 local、global、view 是只能做一个非常概括性的，它并不准确。还有 cursor，其实都不行，就是我们必须得cursor 是相对来说是稍微麻烦，但是它最精确的一个办法，就是用我们刚才所说的那套办法，你就可以以各种奇奇怪怪的角度进行这个镜像的操作。OK，所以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大家一定要把这一点记住。现在如果是